天带你们寻找一个宝贝，看你们认得到不哈？对，巴适得很，马上开花了。这个是野生的哦，不是种的哦。看不见我这条路给，我赶快的加班，我都要把它来割了，这样哈儿人家过去去了。有多浓？像突然的冲动，把回忆摇回。已不再为谁而心动。哇塞！好大一屋家，好巴适。朋友们，你们认得到东西是啥子不？你们那个地方有没得？你们认得到的、晓得的，打在评论区哈。我看有好多朋友认得到，让你们认识一下我们农村的宝贝。金山银山，前山黄金。哇，这好漂亮！哎呀，漂亮！已不再为谁而心动，春花吹，春的心，一生。用春江万山红。见到宝贝喽！嘿嘿，这个东西拿在街上给摆起摊儿噻，那一响就完了蛋。好东西了嘛！看你是我的不好吃，难得看到有那么大一盘。好漂我长那么多这个头，没人发现的呀，被我发现了。好解压哦！
大屋的。也可以吃点。巴适。这一才叫入大山里面寻宝。耶，四五斤喽，稀透透的硬是。这个菜呀，有点打汤好吃，加好了又脆点，为啥给打汤汤？也没有下雨哎，如果是下雨的话，还长得嫩的。你看这种就是。早上起来了，不切来吃的话，就被那个飞蚊了啃来吃了。那不切，我不切来吃，那就要吃我的，我就帮他切了。这嫩点的切来吃了，这老点的就要拿来喂它。那会儿打油菜的时候啊，我说留来给你第二边嘛还可惜了，没想到这生起来还秧点吃还合适，没有浪费。要不要看哈，有嫩点的没得？够了，你从头跟那儿切完了。哎呀，好吃得很东西！你快点回家去把刀啊、油啊就给我装进，我明天又赶场。明天又要赶场啊，弄热的。咋个不赶场啊？你说？明天34度。40度都要去。哎，热点嘛你就不去嘛，这样凉快点去嘛。那早上家又好热嘛，早点起来要去噻。哎，我不想去，走，切不到，热得很，这儿天气。汗水长。你不去，你不去，你想9点多了是不是吧？人家等到有人要油了，晓得不？必须要去摆摊儿。休息一天嘛是。休息一天。啊。你本来就干着活乱，你上午卖了，你下午就可以休息噻，你硬是。哎呀，你多一天吃一天不管事的噻。哪个吃了？赶快点给回家去把我收拾。明天34度，你确定要加？我确定要去啊。那明天落雨你都加？不管落雨天晴都要去。下冰雹你都加？下担子都要去。哎呦呀！哦，你朝哪儿走？那你明天赶哪儿噻？明天要赶陆县康桥，明天是农历的5月16。你觉得天绕说半天？哎，我记不得。那你不赶泸州啊？泸州嘛，那天就赶上了嘛，再过2天再去赶噻。那要带好多刀子嘛？刀子刀你给我拿20套嘛，拿30套，看够不够嘛？要的嘛。油你给我带多200斤就可以了。那天拉回家了几百斤。要的。够了。这又来切。切过没有？哎呀，刚刚花嘞。刀已经装好了。装过了？对。装过也对头的。没有偷懒噻？没有。今天要出去收菜子。昨天整啥子？还没打过呀，弄去了。马上就好了，不要慌嘛。每天都在拉菜子，都是1000多斤、1000多斤的拉，轮胎都给我压扁了。拉弄重的，每天都弄去压。我车子又是减震的，还遭不住压的。不如我换个车嘛。先拉的嘛，实在那拉不得了嘛，再换嘛。这收了弄紧的，换啥子换？拉来跑不掉了，再说，快点走得了。今天走哪个方向啊？那个右滩方向。
那里不是拉了辆车了吗？还走的方向？挨着司机走噻。走不是的啊。那买了了。买了别个。眼睛肿得多哦。我是肿得多噻。哦，这是哭的嘛？你晒了几个太阳哦？我晒了大概2、3个太阳。哎，打开我就看到了。你看嘛，干干净净的，没得这样的啊。干净的。全部过了那个的，有啥子？哎呀，你手擦呀你嘛，你可是哦，你看手擦噻。那射不射嘛？擦得到好远的噻，你知道嘛？那还假的，我这拿起去，那正呢，我跟你说，才是干了的一下就要擦多深了，跟你说。没有干净。你还不我没有好的家，教你个经验嘛，就这个道理噻。这样子。都干了的，起面面了。跟你讲，那会干了的。要干，因为我要存放，到时候没干的话就要不得。我们要收干的，要收好菜。因为我们有时候要存这还油也炸不完。哎呀，我想到我有。哦，你看对吧？是写了字的，你看嘛，我这个。打得起不领吗？打得起个。就算206，要得，宝宝，你看我干事，紧着。哦，要得。干啥事情嘛？如果人家，我家就陪我就买了张，你买了张我就。自己留来吃。哦。不油汤了吧？油汤给他海头啊！不全收菜子，你记得得收菜子。油汤。都是一样的。要得。你发啥？啊？哦，看到我了。我有嘛看到你。来来来，加嘛。7。啊？人家收差不多。收得多，有没得嘛？我有啊。你看一下噻，你的菜子好不好？晒干没有？还又来。要得，我拉个油过来嘛。我的话的。现在这个啥子了？那可以开始开到家后头来。你看这现在装了，你卖不卖我就给你喊你过来嘛，那个是到马上就可以过去。跟着我嘛，我你学生意。要得，你学生意。我说你上我下去抓了，我今天下午我上午收回去了来上午给别的地方，明天过来嘛了吗？给我打电话嘛。他是个赚赚先生，你是哪个人家是我赚了？挨到那个。没挨到。买菜子不？要啊！哎，我看一下。正大夫啊。正大夫。看那菜子热乎。要得。哦，台上干啊你们，台晒干个。让我得看的，我得看。这一人是轻轻的挂着就弄完。这菜子可以，就是来看这菜子。要得龙姐。要的。这还有我等我大哥收了过来给你收。还有弄过去懒得要卖。哎呀，你卖了要卖，你还干那个？你问没有他搞的是那个嘛？这是我们这个，这是我的生产队的。哎，这是我后家的，这个。这些都是。哎呀，今天走对地方了，是来这方来收点菜子。耶，这不得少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哦，700多斤了。天都可以过来收啊！要。你把我等会儿过来拉，我在那边给收了过来。你那有菜子？300斤了。你菜子好不好？要得嘛？在哪里嘛？我们店有你就卖给我噻。有没店，我们店。老板，你找的老板，你问我要的，你把啥多少有？300斤我卖，我要。我卖300斤，我条。这下午了，我们下午呢，我要卖300斤的。下午人家有人来。你不要卖给人家干噻，你卖3块钱，反正少点，我我这太对，我们家办就办。你给我留着，我交点定金给你，你不要卖。要点龙姐，我卖给你是几家？你我300斤，我300斤我有。你300斤我是交点定金，你不要卖给别个干噻。要得噻，龙姐。要得噻，手往上滑。要得噻，本着吃。我想我还拿起走。要得，我今天上午车都找不到那么多。我的收来，我的多看一看，我的这些不好。不得，我们准备想买火锅钱。这边就是几路过来会买个菜。那个啥，那不是下午了就那个。有啥子下午？有啥子你不要啊？买过来有价钱就卖。那边呢就喊了的就是3块7的来拿，昨天在那打电话说的。
我说真啊，前天打电话说的是等2天内，那真的我要说回去晒。人家那个公司的，哦，你卖300斤啊？要得，老娘娘意思是卖300斤。现在卖，现在是好几百斤。现在也卖，现在卖就200斤。他是苏的水要卖，不是这问题那个房子的当没了。要2块钱看。要的。今天来吗？明天来。你今天就来。要得快的话，你今天来，下午肯定那个浪了不了了。你那个讲那个，你还骂我的电话，我的手机在那房间。我打电话多得很。哎，走得这会儿还菜子还多得很，挨家挨户的都有。这个开南人是换个货车，你看个个都是喊我来换个货车，拉得多的。就是啊，你看也都是30倍、700倍。嘛。不要嘛是。哎，啥子也不会。那你不要嘛是。哦，车上里面弄的呢。啊。哦。你可以看到我。我一般就不要人家菜子有不留刷了。你要留一包娘娘。哎，有好像有。要烘下是要烘下来的。有渣渣要烘下。菜子好就收3块。我看下菜子好不好？你有没有嘛，老板？菜子还是中国内晒的干。这个菜要高点，然后要卖量了。那不是每年子有的这种菜子嘎？有的吗？干还是晒得干，起壳壳。干。你这有好多？70多斤了。75斤9两啊！这福州菜子还是要得多嘛。吃大块，那就是我大哥那觉得我们大哥吃的要有动起来得了。大块，你看人家我2多的脚筋，我给我那剥开那些，或者弄在那剥开，我都没给你剥的走。哎呀，福州菜子也辛苦些，基本这个。他做的呢？我拍60多60斤了。耶，1层干不得行的，2层干得行的。你讲180，180。180。来看见没有？大家车子开起来。他老板这1000多斤。哎，不是我，快前头，快前头。快高点，我这把就出来点，看着可以，快上去应该就行了。来嘛。太辛苦了，同学们呢？没，哎呀妈！这是要1钱。麻烦你了哈，应该的。麻烦你了哈，哎，真不好意思，今天真的麻烦了。去到这车直接拉到油房去了，这下午我要后头那边去拉。要得，我拉起我马上回来嘛。啊，走嘛，这样子。我丰收的粮食长满田呐，嘚儿啊喂呀哟喂，嘚儿啊喂呀哟喂。我就可以点，看着可以，马上就应该就行了。来嘛。朋友们，今天我来到了油房这个头哈，你们吃到我们的菜籽油，想看一下我们的菜籽油是不是真正的菜籽榨出来的？现在给你们看一下我们这个油库哈，你看这些全部都是菜籽榨出来的油库，你看嘛，这些油库都是我们收菜籽过来榨出来的油库，堆在这段时间都在榨油，你看，所以说我们的油库啊，都堆了那么多了，你看嘛。我们这个是头道油库，我们不榨2道油的。这几个叔叔他们就是每天跟我们
装油库、榨油、装油啊这些的。时间榨油榨得多，油库也是比较多，你看嘛。工人也装不严，后来就喊了一个车子来挖来，装到车子给他拉进去浇果园，他们已经要了的有人。所以朋友们，你们吃了我们的菜籽油是真真实实的菜籽榨出来的油，没有任何添加的。你看嘛，这个油库都多得不得了，你看是不是嘛？这方面也是对的嘞，对，这边都是，好多嘛。这间大屋就是专门堆油库的。天气太干了，下边的秧水田都已经干了，上面有一块脱水田儿，放下来懒救会儿还救得过来不？水放上来了，这鱼就要翻盆了的哇！弄两罐花给扯。看到没有？看到那个在冒盆了，你看嘛，这照着的，看得行不？今天看见了嘛？哎，得行，快点，赶王姐姐，快点！看得到。还走头了，还准备头，你也不要太激动了噻。老姐，你看我表演哈，上次水深了没漏到？要的。如果漏不到就花给老大让。要的。实在不行，你有屁股去坐嘛。我看你笼子山上，来，鱼从搬上来。也是空手套白狼啊！哎，我。来了！哎呀，这公啊，这才那面有。哎呀，好大个！哎，后头，那个了，那个面看没？就在你面前那儿，来了看，好大的很个。就是了。你看，没得，有的话他要搬得凶得很。屁股坐到嘛，屁股坐到。外面看见狗。看到了。嗨，站住来！快，收直播间，把那王五二按他身上，然后再拿去，王五二按下去，按在上，王五二按头。啊，你兄弟，我有袖子不着球。下不漏鱼漏了再说。快点哦！哎，好肥！哦，那天我从都没扛到啊。那天还没漏到哎，还有点水在这边。哎呀，来嘛！来快点！今天那个。哦哟！我那是个啥子鱼？我先斟酌一下。是那天那种。哎，这是鲤鱼啊，鲫鱼哦，这是鲫鱼。哇塞！来！快追！我打得很过。哎，追！快追了又跑了。来抢的，有事儿？我没看到，看过了。啊？大得很呐！弄起噻。肯定要弄起噻，要慌嘛。那行不？这到手的鸭子都飞了哦。也是捉鱼嘛，是扣鱼哦。干了1把起噻，要把它。哦，徒手捉到了。是的，扛到的。大得很这个。哦，这是鲤鱼。尾巴都黄了，哎
快点冲不动拿起来呀！哎呀，冲不动啊！快点！哎呀，哎呀，整住了！哎呀，整住了！哎呀，整住了！哦哟，这多大的泥车！哎，这是我鲤鱼。哦，这鲤鱼可以。哦，一下就往那王棍来了。这是鲤鱼，这是黄金球，这是黄金球，是不是哦？但是它自己在里面转了。这个后面还有个大的，算了嘛，2个够吃了，然后明天又弄。鱼吃头了啊！吃头了啊！啊不是限制鱼，限制鱼汉堡鱼差不多。汉堡鱼3个头，他这个爬到我这王棍来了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够吃行了，明天又弄。哎呦，吃新鲜的，现吃现走。朋友们，你看我厉不厉害？居然弄大了也被我抓到了。厉害！哦，今天有口福，这是。会给弄去。哎呦，不得了！大神姐，有2斤可能。这稻田鱼白翻翻的硬是，尾巴儿长黄了。行，2刀，8子。鱼香的这个，让它豆腐，豆腐蒸鱼香得很。下锅蒸去，放点鱼香菜，倒点菜籽油来跟它烹一下，香得很那样子。菜籽油去香味就出来了。哎呦，吃饭喽！吃鱼摆摆。啊，3条鱼啊！妈妈，你做一个我给喊我哟。你还没回来嘞？没喊我嘞。结果大爬他是自投罗网，我那个王文虎那个头，直接就爬到这个我以后把他按到了。那自投罗网那是，那个小的这儿才是一下给网到那里。好吃。也会弄。你自己调味的是咋好吃的嘎？当时我喊你去改嘛，改的，喊你改了不嘛？那还就喊你。你马上就干了，干了就可以改了，干了就可以改。干了鱼就搞不住了，要不是你没气了噻。没气了，对，人家都鱼来感觉有味啊。人家弄那么气着了噻。稍微吃点碗汤，不弄的不成。朋友们，今天又来到了贵州，千山万水总是情，来点师傅行不行？我们的师傅他已经发起嫩芽去了，今天带你们看一下。你家里面栽的师傅没得，反正我们家里面是栽的有的。朋友们，你看我的师傅已经发起嫩芽起来了，你看这些，你看漂不漂亮？对，这些全部是新发的嫩芽。明年就会开花，比之前长得漂亮的了。你看，这些，这我就漂亮，发好多嫩芽起来了。你看，哎，这些全部是发的嫩芽，我就喜欢这种。这个师
师傅很好种的，可以种在树枝上面，可以种在那个木桩桩上面，还有那个橘面子都可以种。像我们这个子是种合了的，那就回家可以就换一个盆盆倒进去，每天给它浇浇水，放在你的阳台，放在你的客厅，品质绿的又好看。而且还可以种在石头高头。你屋头边你家里面真的有鱼池那种哈，边边上有湿润那种地方，你就可以给它发在那个，它就自然而然的就长起来就活了，很好养，很好种。师傅哈，周身都是宝，干可以吃，叶也可以吃，而且2天开的花也可以吃。让虫子吃啊，这个干你就可以拿来煲骨头汤、片子汤、排骨汤，安逸得很。每次你像这种的话，你就可以给它剪了，剪2就来煲在头边，巴适好喝。我们这个是金彩师傅开的花哈，它是粉色的，可以拿来泡开水。干可以泡开水呗？干可以拿来晒干了来泡开水，又可以生的泡，都可以。那像这种就可以捡来煲那个猪脚干汤喽。哎，那种老的就可以了。这种人呀，明年子就开花呀。对。哎，这个安逸。哎，那我家还叶子都不得缺哦哈。你都喜欢上来了。捡来吃了，它又发芽呀，嘎。对呀。还是要的。哎，这个我看的。好多根子，全是橘面子。哦，木头块啊那些。这个是种活了的。我们种花的人都不管事了。对呀。好种最主要是难点。你端的不那个喽？我拿就回家去了吧。你拿就回去，有没摘的有的吧？摘得有，我来了我要留个银子噻，我要带你回家去噻。你怕真的是，人家都是人过留名，雁过留音，你但真的是不放过。超过了这个村儿就没得那个店儿的了，你认为啊？我看到真的我安逸不？像的都是清楚绿的，哎，看来还要的。全部都是发的嫩芽，明年子开的花漂亮的。哎呀，其实我边都种了久了，种多干2毛，阳台磕都磕不到。这个又不嫌多，我要把我那杂坝边边上可以排，明年子开的花开起好不漂亮哦。排的花嘎。对呀，那些客人走就往那儿走。哎呀，你这个成了花园了哦。哎呀。你这是种起的啊？啊，这香的。哦，弄了多会儿家才种起的。啊。哦，好久长得大哟。这要2、3年开的花。2、3年开的大花。这是刚从公司水桶用的。哦，它不是橘面子，你看，这个就是有味儿的小苗苗，慢慢长就长成大苗苗。这个师傅啊，长得很慢。像刚刚呢，我也看他弄到我家的话，长2、3年才长得起弄到我家。他是弄小弄点儿嘛，苗苗开始长。橘面子，就啥个柿子面皮的，拿来摘就可以了。其实那还不嫌泥巴，不嫌泥巴都得行啊。你看这是现摘的，你看，我这2回是青菜的。哦，你看长你弄生了。哦，这些都合了，你看这。一兜了已经，哦，这边也是，哦呀，好多哦！看这窝就栽在这个木头桩桩高头，栽在石头高头，它都正常了。真的做的干得很奇怪，它不像结巴。这个嘛就是它的特点噻。你看，随便搭在那个客厅里面啦，或者阳台高头去，多好看的。可以。弄个盆盆进去就可以了。